我的猫被糟蹋了。我抱着它找到校霸，怀孕了，现在怎么办？一向拽酷的校霸闭眼沉思许久，咬着牙狠狠说道：告诉老子哪个混蛋干的，我养的猫最近有点不对劲，食欲不振，嗜睡，肚子看上去带了一圈，带它去医院检查，得到的结果是怀孕了。晴天霹雳，不孝女，不知道在外面便宜了那个臭小子。绝育计划泡汤。回到学校，我越想越气，发誓要找到不负责任诱拐少女的当事猫，把目标锁定在校园里的流浪猫，毫无进展，直到撞见绵绵和一只蓝白在宿舍楼下卿卿我我，简直没眼看。逮到你了，小流氓！在我正准备上前实施抓捕之际，小流氓一溜烟跑进宿舍楼。男生宿舍，我只能止步。亏我眼疾手快，立马掏出手机留存证据。看来也是只有主的猫。苏大侦探找到犯罪猫了，让他逃了。不过我拍到了照片，绵绵是我们宿舍的小公主，除了我这个亲妈，还有3个干妈。徐真真凑过来盯着看了半天，慢吞吞地道：这只猫好像秦赤朋友圈发的那只秦赤，传说中的校霸。徐真真找到了秦赤的朋友圈，拿给我对比，何止是像，一模一样，尤其是脑袋上的一撮呆毛。照片里的宿舍是16栋，可不就是秦赤的宿舍楼？徐真真扯了扯我的袖子，弱弱地说：绵绵，要不算了吧，那可是秦赤。上学期有人找他的茬，后来断了2根肋骨，心里有点虚，但这口气咽不下。校霸又怎样？我可是受害方。抱着绵绵找到了在操场上打球的秦赤，怀孕了，现在怎么办？秦赤擦汗的动作停在半空，神色复杂，沉默了许久，冷冷道：告诉老子哪个混蛋干的，我腹诽，当然是你家的小混蛋喽。秦赤语气逐渐狠厉，我去把他腿打断。我被吓到了，连忙摆手：生下来也行，关键是赔偿问题。秦赤咬牙切齿：苏棉，你好样的！我把罪证递到秦赤面前，你作为监护人，总得给个说法吧。秦赤看看手机，又低头看到我怀里的猫，所以怀孕的是他。我郑重点头：你儿子的种。秦赤愣了1秒，随即轻呵，翘起2郎腿，逗弄起我怀里的绵绵，换上一副渣男口吻：你情我愿的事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果然有其父必有其子。原本绝育只要几百块，现在怀孕了，检查什么杂七杂八加起来至少上千。简而言之一句话，我没钱了。人穷志短，养一个都省吃俭用，再多一窝崽，我先饿死了。闺女呀，娘拼上老命也要把这彩礼钱讨来。秦赤拿过我手机，扫了自己的2维码，下一秒对方向你转账1万元。我惊得嘴合不上，颤颤巍巍点了收款。秦赤突然靠过来，距离极近：苏棉，你再敢删我好友试试？我和秦赤是高中同学，又考上同一所大学。1年前某天，我兼职下班回寝室的路上，经过一条小巷，亲眼目睹了秦赤1打4的全过程。对方一伙壮汉被秦赤打得伏地哀嚎。当时回去越想越后怕，生怕被秦赤发现我在暗处偷看，干脆删除好友，见到他绕路走。晚饭后回到宿舍，隔壁舍友慌慌张张来报信，赶快收拾，校领导检查，违禁物品一律没收，这次特别严，马上到我们这栋了，霎时间全楼上下我的锅。小冰箱藏哪呀？衣柜塞不下了。谁看到我夹板了？我最担心的是绵绵，她因为怀孕的缘故，一到晚上总是叫个不停，试了好几个地方，根本藏不住。发消息给秦赤，约在他宿舍楼下见。10分钟后，帮忙收留他1晚。麻烦人的是，你倒是先想到我。秦赤双手抱胸，气定神闲。秦赤的寝室是出了名的检查禁区，即便是领导检查，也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凭什么我又出钱又出力？我哭丧着脸：她是你的儿媳妇，你不帮谁帮？要帮忙也可以，答应我个条件。我满口应下，转身离开时，秦赤叫住我：他叫什么？绵绵，棉花的棉。秦赤挑眉，若有所思。哦，绵绵尾音拉长，瞬间恍惚，不知道他叫的是猫还是我。当天晚上，秦赤更新了朋友圈，天上掉下个媳妇，底下评论炸了：赤爷啥情况？秦赤要去了我的课表。于是每逢周3、周5下课，我都要赶到秦赤的专业课教室，帮他记笔记。课间，我气喘吁吁赶到教室，人还没到齐，找到空位落座。还剩15分钟，抽空补个觉。头埋起来，隐约间周围人的说话声逐渐吵闹。我没理会，继续补觉。铃声响起，我才不情不愿爬起来。猛然发现，不知何时，秦赤坐到我左边位置，歪头看我。见我醒了，秦赤调侃道：我以为你会睡到下课。说罢，在我惊愕的眼神中，伸手刮一下我脸蛋，擦擦口水，免得蹭到笔记上。大脑一片空白，下意识摸了摸脸，是干爽的。我怀疑他在胡说八道。
记了一节课的笔记，各种专业名词听得我晕头转向。秦赤起身去厕所，无法想象秦赤拿着我写的笔记复习时的表情。几个男生谈笑间走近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赤爷居然来教室，不可思议。我问他们，秦赤平常都不上课的吗？才得知不仅不上课，而且他这门考试上学期是满分。秦赤正好回来，一个寸头男生凑上去，赤爷，这就是嫂子吧？秦赤看我尴尬的样子，面无表情回他，普通同学。美女应该不是我们专业的吧？脸生得很，我礼貌回应，我是新闻系的，不是美女，叫我苏棉就好。寸头男生一蹦3尺高，好像掌握了今天八卦。哈哈，露馅了吧？还说不是女朋友。昨天我洗澡的时候都听到了，赤爷绵绵叫的可欢了，听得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我和秦赤面面相觑，赶紧澄清，不，误会了，绵绵是我养的猫。寸头男生显然不信，意味深长的哦了一声。所以新闻系的同学恰好对物理课程感兴趣，才来旁听的。事态变得诡异，好像我说越多越心虚。秦赤在边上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桌子下面，我踢了下他的腿，目光求助，快解释啊！秦赤当作没看见，不紧不慢翻看我写的那堆鬼画符，笑出声来，随后清了清嗓子，都滚回去上课。众人嬉闹着走开，我犹疑问道：他们是不是误会了？误会什么？我们俩的关系。秦赤突然合上笔记，嘴角噙着笑，不怀好意道：亲家，为了你我儿女的幸福，这点委屈你就忍忍吧，有人质在手，说话就是有底气。避开秦赤的视线，我弱弱开口：那个检查结束了，下课我跟你去把绵绵接回来。快下课的时候，听见秦赤在背后嘟囔句小没良心的。傍晚时分，我在男生宿舍楼下等着，远远望见秦赤怀里的白团子，接过绵绵，秦赤递给我一个鼓鼓的袋子，都是这小家伙喜欢的零食和玩具，算是见面礼。绵绵不安分的还想往秦赤身上扑，一点都不矜持，才分开不到24小时，就把秦妈往脑后去了。楼下迎面碰见秦赤的舍友，热情地打招呼：赤哥，嫂子。声音不大，但我老脸一红。那个秦赤，你别忘了回去和他们解释清楚，免得误会白天被他糊弄过去了。秦赤直勾勾盯住我说道：昨天哄了好久才愿意跟我玩，看来是随你随我。他揉揉猫头，叹了口气：绵绵啊绵绵，你的胆子这么小，可怎么办啊？自从得知秦赤的专业成绩后，我松了口气。笔记写的也是马马虎虎，3天2头放秦赤鸽子，跳绳把脚崴了，肚子痛得起不来床，阳光太毒，我紫外线过敏，短短2个星期把能想到病症都得了一遍。编到最后我都觉得离谱，可秦赤从头到尾只是淡淡回我一个哦，多一句话都没有。或许秦赤压根没放在心上，我却狗腿似的早请示晚汇报。凭什么？退出和秦赤的聊天界面，弹出来一条群消息：临时通知，下周的篮球课提前到今天下午，本节课将进行中期小测，成绩折合30%进入期末总成绩，同学们自行协调时间。本次未考核的同学，下周2之前找我单独考试。作为运动废柴，果断选择和大家一起蒙混过关。体育馆内，光头里双手背后捏着计分簿。中期考核的项目是3步上篮，注意运球、步伐、上篮动作，5分钟热身。我闭着眼在脑海里回忆动作要点。我的天，那是秦赤吗？听到秦赤2字，我陡然睁眼，只见光头里把计分簿递给秦赤，然后撤到一边跟人家喝茶侃大山去了。粉发色女生捂住胸口，我心跳好快好紧张，等下千万别出丑。从他声音里我没听出紧张，反而有隐隐期待。你们猜秦赤会不会怜香惜玉，手下留情啊？女生们的视线时不时往秦赤的方向瞟，我偷偷抬眼，秦赤目不斜视，低头托腮，似乎在用意念给桌上的手机施咒，骨节分明的长指轮敲桌面，轻快有节奏。那股不争气的劲上来，趁他没发现我，走为上策，悄悄摸摸收拾东西，碰到包的一瞬间，手机震动，吓得我一激灵。小流氓他爹，外头在下雨，你想淋成落汤鸡？体育馆的窗户高，我打开手机，果然有阵雨。明明半个小时前还是万里无云。热身时间过去，考核开始。秦赤打分比光头还要铁面无私。轮到粉头发上场，球刚脱手，传来一声凄惨的哀嚎，我的手腕。女生捂着左手手腕，梨花带雨，我见犹怜。好痛，不会脱臼了吧？秦赤没抬头，忙着写分数。同学，这是篮球，不是铅球。语气波澜不惊。真脱臼的话，我只能帮你打120。女生愣在原地，脸迅速涨红。不及格，下一个。我撸起袖子准备上场，江童偏偏跳过我。1小时后，人都走得差不多了。最后一位，秦赤抬头，扯唇冷笑：苏同学，请吧。脑子绷紧12根弦，定气杂念。可惜没啥运动细胞，球沾到篮筐又弹出去。我厚着脸皮凑到秦赤边上，想看一眼得分。
下一秒，记分簿被秦赤利落地反扣在桌面，颇有兴味地上下打量我，眸光深邃，看不清喜怒。刚刚跳得挺高，脚不疼了？我老实点头，仿佛没写作业撒谎的小孩被当场抓包。过敏好了？我点头。肚子不疼了？让秦赤这么一提，我竟然真的感觉下腹隐隐作痛，弓着背捂住肚子。哎呦，我真的肚子痛，一个借口用多了。秦赤肯定以为我在骗他，但这次是真的。苏眠觉得我好骗，但我没脾气是吧？我本想摇头，痛意席卷全身，身体瞬间不受控制瘫软下去，脚下虚浮，一头栽进秦赤怀里。等我恢复意识，人已经躺在医院了，腹部传来阵阵绞痛，疼得我不敢动弹。医生，怎么会突然昏倒？秦赤的声音急促。记得晕倒前一刻，秦赤的脸色煞白，大概是被我吓到了。初步诊断是急性肠胃炎，医生的语气顿了顿。不过妇科怀疑是宫外孕，目前不能下定论，要等具体检查结果出来。如果是宫外孕，是要手术的。其实我很想爬起来告诉他们，宫外孕可以排除。活了20年，小手都没拉过，我太冤了。哪怕我走了，也要留清白在人间。谢谢医生。秦赤送走医生，另一个不和谐的声音响起：小伙子，不打紧的，你们都这么年轻，身体养好了，以后多的是机会再要来自隔壁床阿姨的善意开解。此时我精神上的折磨已然超过肉体。秦赤微不可闻地嗯了一声，缓慢沉重，我能感觉到他攥着我的手在逐渐收紧，强大的精神力量支撑我缓缓睁眼。秦赤的眼圈微红，松了松手上的力度，小心翼翼开口：绵绵，你醒了。我眨下眼，他起身打算去找医生。我捏捏他的手，示意秦赤我有话要说。嘴唇翕动，喉咙沙哑，有一定程度的脱水，从嗓子眼里勉强挤出几个字：是小张。秦赤脑袋凑近，突然打断我。我呆住看他，他像是下了很大的决心，音色哽咽，眼眸低垂。别管什么小张小王的了，你先养好身子，好好休息。我瞥见隔壁床阿姨的嘴巴张得能塞下一个鸡蛋。都怪我前一天晚上多吃了几口小吃街的生腌小章鱼。正好医生这时拿着检查结果进来，确诊了急性肠胃炎。我给医生一个欣慰的眼神，于是我又放心的昏睡过去了。连着输了几个小时的液，我感觉又活了过来。不过病房里的氛围似乎怪怪的。秦赤不在，隔壁床的阿姨和她的儿媳妇总是有意无意偷瞄我，说些悄悄话。看了眼手机，3个舍友轮番轰炸。除了关心我的恢复情况，问的最多的问题是小张是谁。我有点懵，对着手机说了一句：姓张的人那么多，我怎么知道？隔壁床的阿姨啧啧2声：现在的小姑娘哟，可了不得。这句话有哪里不妥吗？我听不懂她的阴阳怪气。午饭时间，阿姨出门吃饭，接到在外地老妈的电话，心头一震。你这孩子，让你少吃零食，说多少遍就是不听。零食能当饭吃吗？全程通话20分钟，我只有挨训的份。放下电话，秦赤提着便当盒进来，带来的清粥小菜养胃易消化。闻到他身上衣物柔顺剂的香气，似乎还有淡淡烟草味。我搅动着碗里的粥，一旁的秦赤满脸沉重，紧抿唇角，犹豫半天。苏眠，我有话问你，我有点不耐烦。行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秦赤，我错了，我有罪，我禁不住诱惑，什么新鲜的都想尝试，主要是他的腿特别长，我有点好奇口感。秦赤正在削苹果的手一抖，断了一截，咬牙切齿道：苏眠，你真是深藏不露啊。秦赤攥水果刀的手臂绷紧，冷白的皮肤上青筋突起。我耸耸认错，又有点不甘心，气势弱下来。其实我当时是吃过就后悔了，耐不住他推销，既然钱都付了，我就想着别浪费。秦赤双眼猩红，我不知道哪句话惹到他了。秦赤口气冰冷，继续追问：多少钱买的？我不敢再说话，伸出手比了个2。2000、2万，越猜越离谱。有钱人的脑回路异于常人。1盒20，秦赤有些许不可置信。你说的是什么？小吃街的生腌小章鱼啊，又腥又辣，不好吃。秦赤在病房里一会儿哭一会儿笑的，我很担心他的精神状态。房间里就我们2个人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把他怎么了。阿姨吃完饭回来，正巧撞见这一幕，摇着头回到床位，嘴里嘟囔着：多好的小伙子。哎，是啊，多好的小伙，怎么就疯了？幸好他这个症状持续1个小时就消失了。我当天想出院，却被秦赤强硬安排了各项体检，还要在医院住上1周。秦赤1天3次变着花样给我送饭，所有菜都淡得没盐味。我和舍友吐槽：徐真真、绵绵，瞧你生个病，秦赤把你宠成大熊猫了。另外2个舍友随声附和：绵绵，整整1周的时间，把握住机会啊！我在1楼花园像个无头苍蝇乱转，一圈人在我不远处窃窃私语，不时回头看我。她就是5楼那个女的。
是他，刘阿姨说的就是他，我好似的凑过去。攻略秦赤的是毫无进展，八卦留言倒是听了好几个版本。汇总来说就是我给秦赤戴了环保色的帽子，是个渣女，而他得知事实后依然不离不弃，照顾生病女友。联想到隔壁床阿婆的反常言行，小秦啊，这是我朋友闺蜜的照片，长得漂亮又会疼人。每到秦赤给我送饭的点，总会有几个年轻女孩打着和他聊天的名义偷瞄我们这边。溜达到晚饭时间，我耷拉个脑袋回到病房，发现秦赤已经到了。阿姨难得不在，可她的床边坐了个栗色波浪发的美女，杏色紧身连衣裙衬得身材凹凸有致，低头看看我的病号服，从上到下一条线，对比之下相形见绌。秦赤回头看我愣在门口，焦急地过来拉着我胳膊，语气中几分责备：“苏棉，我给你打电话怎么不接？存心让我着急是吧？”秦赤一身杏色亚麻短裤短袖和波浪美女莫名情侣色，心里突然有点不是滋味。我面无表情回答道：“关机了。”我甩开秦赤的手去吃饭，吃了20分钟，菜剩下了大半。因为大部分时间我的注意力都在波浪美女身上，她丝毫不掩饰对秦赤的爱慕眼神，大胆热烈。我盯着她，她盯着他，她盯着我。怎么就吃这么点？胃口不好？秦赤关切问道，又用手背试了试我额头的温度。他的声音把我拉回来，只觉得胸口堵得慌。兔子都比我吃得好，一点味道没有。大波浪美女捧着一个盒子走过来，对着秦赤娇滴滴说道：“这是我亲手做的点心，味道还可以，你们尝尝，拜托，我才是病号。”谢谢，不必了。他不喜欢甜食，我纳闷，秦赤从哪儿知道我的口味？那姐姐喜欢什么？下次我带来些。姐姐，下次，还有下次。耳边响起徐真真吐槽我的话，胆子还没猫大，我开始采取行动。秦赤走后，我在手机上发消息给他：舍友今天带绵绵去做 B 超了，一共5只仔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小流氓他爹什么意思？我打开语音，提高了音量，女孩归我，男孩归你，我相信你不会让他们吃苦的。显示对方正在输入，我等了半天，秦赤只回了一个好。阿姨出去偷偷打电话，我躲在墙后偷听。小秦不行，年纪轻轻还带着儿子，听话，一再给你找好的。阿姨回来，不死心的继续追问我：小苏，你们几个孩子啊？5个。他一拍大腿：哎呦呦，你们这些小年轻怎么这么不负责任，一点也不害臊。我反击：阿姨，你在外头编排我的瞎话，我还没追究你的责任呢。谁家好姑娘还没结婚就生5个孩子，真不害臊。我凭什么害臊？我们是合法恋爱，不偷不抢。倒是阿婆你，我一个大活人还在这儿，你就想给我男朋友介绍对象？秦赤不在，撒谎多了几分底气。他的小把戏被我戳穿，面露尴尬。阿婆突然看向我身后，像看到了救兵。小秦，你来的正好，你这女朋友太不讲理了，你快管管！我如遭雷击，原地石化，僵硬的回头。秦赤提着保温盒站在门口，表情复杂，气氛安静。我这把火烧的正旺，一盆冷水浇下来。秦赤走近，长臂一勾，揽住我肩膀：阿姨，不好意思，我等下一定好好教训我女朋友。最后4个字，她刻意加重。我仅剩的侥幸在心里破灭，她全听到了。花园长椅上，秦赤盯得我浑身不自在。秦赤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看你情绪不高，而且和我划分财产，以为你想和我撇清关系。财产？绵绵的5只仔。我刚刚一时上头，阿姨乱传闲话，我想气气她。仅仅是为了这个生气。秦赤目光灼热，那他给我介绍美女，你就不生气？有点生气。苏棉，挡掉我的桃花，一点责任都不想负。陪一个女朋友，这事儿才算完。我问，还有其他选择吗？没有。秦赤拢起我颊边的碎发，藏到耳后，动作很轻，怕破坏这一刻的宁静。肚子不合时宜地叫起来。我看向秦赤拎的保温盒。秦赤，我饿了。秦赤无奈一笑：苏棉，你的心思比猫都难猜。热气腾腾的麻辣冒菜是我的心头好，勾得我馋虫发作。刚抄起筷子，秦赤却当我的面又扣上盖子。你现在不能吃辛辣刺激的，闻闻味道就可以了。我再三央求下，秦赤点了下自己的脸，薄唇浅笑：亲我一下，就让你尝尝味道。苏棉，控制你自己。碗里的冒菜不断诱惑我。树叶间漏下的月光打在秦赤侧脸，桃花眼在夜色里勾人。趁四下无人，动作迅速，蜻蜓点水的一吻落下，心跳如鼓，乱了节奏。秦赤嘴角的弧度扩大，搭上我的手，贴得很近。在他进一步动作之前，我慌不择路溜回病房。1周后出院回到宿舍，3个舍友上来将我团团围住。苏棉，分享分享，拿下校霸什么感觉？我亲秦赤的瞬间被人拍下放到了学校贴吧，引发热烈讨论。只有一个侧脸，都在找我是谁。对了，秦赤今天有球赛，你正好趁着这个机会宣示主权。怎么宣示主权？
给他擦擦汗，喂喂水什么的，我拒绝，太肉麻了。而且现场肯定不少情痴的迷妹，估计我会被他们犀利的眼神穿透吧。在宿舍窝到天黑，微信跳出来一条朋友申请：嫂子好，我是赤爷室友。通过后，他告诉我他们比完赛后去庆功，秦赤喝醉了，一直闹着找我，附上一张秦赤的睡颜。我给秦赤打电话，无人接听。我照着微信上的地址赶过去，饭局还没开始，秦赤靠在沙发上睡得正香，是打比赛累的。醒过来见到我，满脸意料之外的吃惊。我们俩大眼瞪小眼的时候，一个男生过来解释：那个是这样的，肖雷和我们打赌，说嫂子肯定是之前物理课上的女生。赤爷有一天特别消沉，回来之后抽了好多烟，我们都以为他和你没戏了。一个寸头男生上前，尴尬的挠头：嫂子，我是肖雷，不好意思，是我撒谎诓你出来的。我认出他是在物理教室带头磕 CP 的男生。秦赤把我拉到身边坐下，柔声询问：吃过饭没有？我摇摇头。留下一起吧，等下我送你回去。服务生上菜的时候，我眼睛都直了，十几双眼睛盯着我和秦赤的每个小互动都会放大。我悄悄拿起手机，在聊天框输入：我能吃那道麻婆豆腐吗？然后赶紧熄灭屏幕，等秦赤回复。1分钟前还在桌上侃侃而谈的肖磊突然起身，把那盘麻婆豆腐端到我面前：嫂子想吃什么就吃，不用客气。完蛋，发错人了。我赶紧和肖磊解释：抱歉，我刚刚在通讯录修改备注，失手点错了。秦赤问我：你给他备注什么？肖磊，他名字。接着问道：那你给我备注什么？我想了想，有点说不出口。秦赤步步紧逼：他是 X， 我是 Q， 隔得不近，你怎么会点错？饭局过半，有人提议玩游戏，数7，数字接龙，跳过逢7或者7的倍数，输的人接受惩罚。理科生的酒桌游戏都这么上难度的吗？200以内我还能勉强应付，他们的速度越来越快。236过，我脱口而出238。游戏结束，我还没反应过来。既然是嫂子输了，惩罚的内容当然由赤爷说了算。我向秦赤发送求助信号：给我看我在你手机里的备注。不情不愿解开密码，递给秦赤。有人起哄，让他念出来。秦赤看过放下，脸上浮现一丝玩味的笑。新的一轮开启，不出所料的，我又输了。惩罚内容是让秦赤修改我给他的备注。赤爷，你把自己在人家微信里改成啥了？不便透露。这次应该是 Q 开头了吧，要么就是 A。别猜了，赤爷的骚操作能让你猜到。嫂子透露一下呗。瞄了一眼，果然是骚操作。L 开头，小流氓他爹，可不就是老流氓吗？我去卫生间的功夫，收到肖磊发过来的一段录音。嫂子，赤爷肯定对你图谋已久，为了弥补我撒谎诓你的过错，献上一段录音，你听过就明白了。点开录音。你也叫绵绵，胆子倒是比他大，还知道蹭蹭我。那个绵绵看见我跑得比谁都快，你了解他，他要是喜欢我，你就喵2声；他要是不喜欢我，你就喵1声。喵喵，小绵绵，聪明小绵，亲亲绵绵。想不到外表冷峻的秦赤，私底下也会释放天性。回寝室的路上，秦赤微醺，我想走小路，他偏和我唱反调，拗不过他。绵绵，以后不要走那条路，不太平。那条小路虽然偏，但是能节省不少时间。我兼职的时候走过一阵，倒也没事，除了什么？看到你在巷子里和别人打架。秦赤敲下我脑门：小丫头，以后多个心眼，被别人盯上了还无知无觉。原来秦赤和那伙人发生冲突，是因为我。其实很久之前，那条巷子发生过女性失踪，但是时间一久，大家都淡忘了。那你怎么不告诉我？自打那以后，你一见到我溜得比兔子还快，我怕吓到你，适得其反。所以肖磊猜的是对的，秦赤对我是图谋已久。忘了从何时开始，青春期的目光会停留在窗边少年的身上。可时间一久，我又觉得怯懦平静和炽热恣意的人生无法交集，深埋心底。我和秦赤路过街灯下的拥吻情侣，秦赤遮住我的眼睛。干嘛？我拉下他的手。秦赤语重心长：不用有压力，我会按照你的节奏来，免得又把你吓跑。按照我的节奏，你会不会觉得无趣？再长的时间我都等了，最不怕的就是无趣。喜欢上我这个闷葫芦，硬是生生把秦赤的耐性磨出来了，有点对不起他。一阵凉风起，盖起发丝，我踮起脚尖，寻到秦赤的薄唇，只一瞬，轻触后分开，是青涩的诚意。秦赤准确摸到我的后颈，加深这个吻。暑假，绵绵的5个小猫仔平安降生。我妈常说，猫来穷，狗来富，绵绵的家庭地位尚且是我苦苦央求得来的。一下子多了5只，恐怕人和猫的性命都会不保。小奶猫们还没断奶，于是秦赤连窝带猫端到了他家，我只能隔3差5去探望。秦赤特地腾出了一间卧室给绵绵待宰，去了几次没看到那只小蓝白，
秦赤说送去绝育了。突然来了一只猫分宠，而且一夜间从富家少爷变公公，有点心疼。他也算是猫生圆满，可以退休了。作为一只公猫，要守猫德，不让它在朝三暮四。我跟秦赤去宠物医院接小蓝白，一进门，那里的医生认出我是绵绵的领养人。他们店去年签了店址，名字没变。工作人员说，绵绵在成年前有过流浪的经历，所以不太亲人，但是特别喜欢黏着小蓝白，冥冥中有注定。回去的路上，我问秦赤：“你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？”他把脸凑过来，亲我一下，告诉你。玩番外，秦赤视角。高三某天，班主任老张又传我去办公室听训，我照常去坐教师电梯上楼，刚好碰见那个沉默寡言的语文课代表，他捧着一叠超厚的作业，准备一层一层爬楼上去。真傻，8层楼，我有点不记得他的名字。喂，苏什么来着？苏眠。女孩顿住脚步，艰难地转身回应我。女孩的声音软软的，额头已经冒出了细汗。有什么事吗？你打算走路上去？算了，这种乖学生的脑筋都不会转弯。我帮你。她还想拒绝，我直接从她手里抢过作业本。电梯刚好到达，我径直走进去。女孩着急地追了进来。搭电梯多轻松，等你傻呵呵爬上去，半条命都没了。女孩的脸上尽显担忧，被发现会不会被通报批评啊？想得真多。电梯上升，停在了6层，轰隆一声巨响，不动了。几乎同时，女孩眼疾手快按亮了所有楼层，还有紧急呼叫按钮。电梯里灯光一明一暗，我的幽闭恐惧症开始发作，靠着箱体慢慢蹲下，躯体不受控制的抖动。下一秒，眼前附上一片温热。别怕，没事的，很快就会有人来的，像是照进黑暗的一束光亮。我紧紧握住他的手，逐渐冷静。我们被营救出去后，找到他想道歉。秦同学，你放心，我保证电梯里的事不会让别人知道，不给我说话的机会就跑远了。小丫头挺有意思的。日子久了，我发现苏眠不会因为任何人改变她的节奏和选择，看似软弱，实则坚定。几十只猫，她偏偏挑了那只不亲人的当宝贝疼。无论小店的菜单换过多少次，她永远偏爱那道招牌麻婆豆腐。想要改变她对我的印象，不能强硬，唯有等她自己确认对我的感情。医生说出宫外孕的时候，我感觉如坠冰窟。我找了她所有的朋友，以前的同学，却毫无头绪。那一晚，在阳台不知道抽了多少支烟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她认定了一个人，我就真的再没有机会了。我也想和那只猫一样，被她坚定的选择。她不用为我改变，我可以主动走入她的世界。